Hello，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国本弘扬书刊福气乐业。讲到客家文化，大家会想到嘛个呢？系俺们客家的美食，也系俺们客家的音乐，甚至讲有其他客家的文化，不影响过层面吗？其实啊，要推广一条客家文化，大家会用嘛个方式呢？其实啊，人家客家后生人真有自家的想法哦。根本呢，俺们匹配邀请到一位客家后生人，佮用自家的方式哦，结合流行的文化来推广俺们客家文化哦。佮用的嘛个方式呢，大家来邀请佮分享吧。更加欢迎俺们的客家后生人 YouTuber 赖艺术。嗨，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赖艺术，你陪来的，请大家多多指教。哟，安尼我仲硬批考一下么？哟，欢迎到，欢迎太阳来到爱人福气来诶，爱人最严道诶主持人高本。哦，多谢哦，安尼今天俺们两三帮一下 V 诶，俺来做接送你访问来做主持人好。有咩不怕呢？哎，今年都诶在做主持诶节目，以你主持安尼？可以哦，下一次来吃个那先。不过意思头头啊，安尼来介绍一下时间，俺都免多讲。你自家来推广客家文化，不过更加意思，那唐东人家客家清流哩，喺行业摸唔错啦吼。哎，行业也摸唔错，上海各乡人的原住民安尼。摸唔错啊，俺都想讲奇怪，应该系上海十八乡原住民。唔系十八乡，是贵乡。我嗌快些讲啦。啊，唔过有人问过安尼问题冇？有啊，系平均三年，每半年问一摆。哦。你是原住民吗？嗯，哎，这时间爸爸妈妈从阿公阿婆带去山东乡了。嗯，啊，这时间啊，有本地牛仔呢？哈，本地牛仔呢？怎么跟侬？啊，伊双偏少啊，伊个年纪有冇？嗯，啊，有一个身后就一个原住民的叔叔。嗯，啊，伊就讲哦，朋友，你哪一家的孩子，一个人跑出来很危险呢，就是很多人会被带走，带你回家。哎，就本人带走的呢？哈！哎呀，爸爸妈妈一定敬情去请来。哦，好心面憨厚又勤多。哎呀，爸妈又勤多，我完全不会错一题啊！哎，真是更加都错一题，跟圆明台节目特别疯。圆明台节目特别圈。哎，原住民的校长呢？哎，真是本人娘多呢。哇，哎，谈风嘞，其实意思这个国庆松也千发盼啊吼，啊更加好个安度的个工，你自家做安度的工作，更加工作在做嘛个啊？啊，更加工作是安尼自由创作者，算讲家庭的安尼安尼。哦，家安尼在做，啊，最主要有做过嘛个工作嘛？头班做过几多呢？有做过有卖关东煮卖食嘞，卖食嘞，啊又有做过安尼口译。去国外屯人安尼翻译安尼，啊又有做过安尼钢铁安尼工程师，哦，做过青岛啦，哦，安尼唐风嘞有静态诶，啊有通诶，有动态部分拢有呢，啊，不过头都唐东讲，你文也真厉害呢，怎可以去做个口译的？安尼讲快些，无鬼厉害。啊，你本身系学日个吗？啊，本身是安尼跳白，你转的时间就好你本发，哼，啊就。好，俺就有人来抢，俺就直接就去做俺的口译安尼，就讲有一个经验安尼啦，还冇经验，人家都抢去做一个口译的工作，系安尼。哇，应该系最算厉害张口译呢，冇安尼讲，冇你先从本台过来示范一段，讲用日本来自我介绍一下，自我介绍一下咪好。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イソです。今日はですね、このビデオのインタビューに来ました。啊，那你讲伊太松，其实俺们家是种真是汤姆式的吧？你讲的有冲唔冲，俺们拢唔掂呢。无啦，但个过度装逼，伊就拢透过日本书，安尼简单的伊就拢读得。哦，安尼翻日本安厉害，你去做个口译，做一个工作，做一久的。做一久哦，啊，上款哦，但是太好。三年生的时候就开始游戏的，就开始呢。差不多米仔应该去一百吧。讲一个国法些，啊，等汉人国好穿钱呐。哦。啊就米拜就让你翘课了去。不能欣赏嘛，冇办法，一张要一个礼拜啊。按去就抢翘课啊。按过来成绩又保持前面那。因为同欣赏讲，你遐练习，你遐实习。嘿，安尼实习没翘课嘞。啊，你方你到日本按旧的时间，在工作这期间啊，你自家有读到过嘛个个神奇的个故事么？个神奇的事情哦，不影响过层面呢。佮有一个
最头先有一个挫折感呐、啊。用板工。用板工挫折感，太讲你不会想哦。嗯。哎，就去日本，俺就讲日本话咩？嗯。俺讲唔系安尼。哈唔系安尼吗？唔系，咪给你拢讲一半，还是好嘅日本话。冇见咧，讲系用板嘅日本话咧。唔像哦，讲好了就好。又宜兰，宜兰又宜兰强，啊，台南又台南强，台北又台北强，啊，日本又高台，嗯，当然嘛有关东的，又有大阪的，嗯，伊的嘛计强拢无相同，啊，最头先啊，伊到这边工作的时间是去大阪，去大阪，嗯，啊，这边的人讲嘅，伊的呢，啊，等工作的人有嘛，有迄家家拢迄老人家，好，啊，佮老人家就用来讲。佮讲的话唔系一般的日本话，讲嘛佮真是他们说，啊唔过习惯的就好诶。好、哦，谈习惯都可以的啦。嗯嗯，啊你对你来讲，其实唔会用利用一个机会讲，诶、欸，同大家听日本小姐一下讲，人哋客家客家翻用来讲，又系讲客家的文化。你有当年嘛有，也讲到啊有去留学，嗯，太好你年轻的时间吧，嗯，啊有同人解释讲，台湾唔系抢有好多年。嗯，唔系真有外省人，有咩有汉人？啊，汉人起码嘅要同阿日本嘅同学讲，啊，有啲诶同学真是就对客家有兴趣，又转身来台湾念嘅客家文化研究所嘅同学，啊，不一定，安尼影响多，影响多，安就出家对日本来，安尼台湾，对日本人咯，因为入边研究安尼客家嘅文化，安尼其实意思，安尼 KU 嘅部分条都有讲过挫折系。开始啊，都谈唔成嘛。啊，硬人底下讲语言的部分吼，有一些差别吼，假使讲的，一霎时都查清到的，又多多安尼讲翻译口语的时间翻唔错嘅梦。翻唔错是挨过少啦，啊唔过要，哎，我咪真是确定的先查过的，啊，然后又去屯讲，啊唔过有一个几好教的，哎，等于调教有嘛，用 Google 翻译啊，就想讲，哎，拍一双片手环，嘛，佮就屯人。台港人呢，就我给伊食的相片本人看咩，本人给人下看，俺看，伊要翻译 ，Google 就推伊食的有冇？翻做小三呐，小三，翻做小三，嗯，啊，你本发的小三，你做嘛个？按做爱人呐，爱金，啊，伊就翻做小三了呢，伊想讲，哎呀，哎，爱人呐，看过真爽咩？俺就本人看，一看啊。小三按给你开卷呢，哇、哦，すごいね，厉害啊你嘛，哦，别我按到四四诶，又还可以，别，哦，按啊，记录按诶，哎，嗯，条件唔会感觉乖乖哈，条件就乖乖乖啊，按双片手规划就讲，还能同我睇下最睇见啦，哦，佢奇妙啦，啊，除了按诶，还有其他个有意思诶冇，因为。人哋日本的文化，虽然讲人哋可能台湾同日本哦，过接触过多，大家过熟识的嘛。不过，去到嘅时间，你自家一天读到过几多几多嘅奇妙嘅事情，多分享一下，同人哋讲一下，因为人哋咁冇安详，从安详去日本啊。是咧方面，哎，一般拢讲噶日本人咧，是过亲过亲切人咧咩？啊，不过伊等咧啥西面嘅文化吼啊，就大家讲一下。仲唔系讲？我用诶真面嘅个沙司面，佢新鲜啲冇？叫佢跳红来吗？会跳红起来。只呢个假嘅。台湾人好老讲话跳，哎，真真是跳红起来俾你看。切好还会跳红来？切好还会跳红起来。佮牛拢削下来以后，有冇一片一片断上，断上来。嗯。咁佮你再慢慢摕去金箔。哦。啊，系睇北海道又话又食过又够厉害嘅。嗯。一切嚟有冇？嘅内脏唔可以松到，啊要切咧要冰柜嘅水底杯，慢慢煮，你就一边是嘅，一边是嘅牛，一边看嘅你嚟煮。哇，真是冇，你没偏矮吧？没偏矮，你可以嘅 YouTube 可以查得到。嘅系一种文化嘅表现啦。系啦，啊你除了安尼。诶，是的文化之外，其他听日本的文化，唔知家睇嘅可能时间，有同人哋客家文化个相像嘅地方冇？客家文化个相像嘅地方哦。嗯。亲有礼貌。亲有礼貌，系啊，就客人有礼貌。啊，朋友们嘅，客人群腔。我今年也群腔吗？哦，今年日本人大满群腔，尤其喺东京呢。大满群腔。用板讲。啊，留学嘅时间，啊，等上工平常时，家后生人拢。Nobody 是咩？Nobody 是够多。
啊，不过伊登机票无，然后我是大满贵，真是贵。啊，古时候都自家煮，家家拢自家煮。啊，你除了安尼，还有其他的自家感觉？还有差别过大的地方，差别过大的地方哦。嘿，有上枪的啊，也有过差别过大的地方吧。广州的蔬菜也讲一下好的啦。嗯。反正广州的环境，台湾人一般囤个头家囤安尼，就用来讲安尼国群，关系安尼国群。哦，咁冇像一般的头家也喺度诶下辈人安尼工作。有时就因为可以打掉死安尼，听听讲讲了讲了安尼。嗯。啊，不过日本是个。跟上下的关系就够严格。嗯嗯，嘿，有一摆来台湾来跳噶，啊，上个品种是太个广发过后咩？嗯，啊，移来台湾，啊，去跟台北出差，嗯，啊，就同伊讲，哎，工作加油哦，嗯，一路顺风安尼，嗯，啊，伊某次只看来，嗯，伊就去同个特助讲，特助又很难过去看，哦，比如讲，又安尼同个跳噶广发咯，嗯嗯嗯。哎呀，跳高各种鬼，难怪伊个地方伊个地方个文化冇相容哈。好彩，其他同念一下，冇只只同唔讲，唔可以跪起嘅。唔可以跪起，冇来嘅，还会加油唔是？哎呀，都安尼都紧张嘅哟。冇啦冇啦，一定价格唔会安尼啦。嗯。啊，一定一般冇睇，按跌弯条路，就年纪就去建筑，最少有咩做五年十年安尼，冇按跌弯条路嘅。也计都同安尼，讲冇相容嘅。讲冇相容啦。哇，观众朋友，哎，谈到一个后生诶，介绍一下日本同个咧客家文化莫相容的地方，系咩感觉真神奇呢？哎，还有更多精彩故事，休息下，继续同大家来分享哦。前面谈的艺术了，介绍讲哦，原来其他佛教的世界都开始接受一个日本的口译的工作。啊，除了一个之外，其还有发生过某个个神奇的事情，还是讲有某个重点口译的重点，来同大家分享呢，继续来参考一下去咯。哎，艺术，头头有讲到啊，你一个口译的经验其实够丰富嘛。啊，头头除了你在日本的公司工作之外，你自家有接个？口音的案例，那睇下第八有发生过嘛？佮个印象过程嘞，案例的经历嘛？哎，太好的时节，本年强的时节有冇？嗯，伊有个匹配嘞，那做日口音拍过少年做歌，嗯，还就是做安尼日本全保存会，嗯，买个人做日本全保存会，讲个简单就会讲日本的叫的，嗯，哎，台湾有咩按多年有提讲嘛？佮台湾犬有冇？嗯，也个。在国外有冇？嗯，拢过流行。哦，今年过充实，今年过本身叫个血统啦，吼，血统啦，嘛，品质。嗯嗯。啊，去过读日本安盆的书呢？哦。啊，伊在日本人有过要求。嗯。过要求要一叫个木柱要爱实诚要爱诚，啊，砖要爱用的用的型的。嗯嗯。过好教啦，啊，全日本有冇？嗯嗯。老过到老人家拢有在求。啊，拢有睇比赛，啊，人就去团等安尼。哦，哎，亚你讲到亚个，亚都明咯，讲以前个人跳牌时就像阿公啦，吼，也系其他老人家，其实咪同个人讲哦，哎，你看几只狗诶，土狗诶，唔好看佮安尼哦，其实佮遐个人台湾长油诶，个人讲讲，那油啊，个人米白贵，那苦肉，那细狗诶米白全部拢油嘛，唔好讲，唔咩哦，个人狗诶米哦，口红类，吼，慢慢安尼，啊，其他个最很用诶，木竹很用诶，哎，其实佮人像。听日本时代就有在研究一个，佮人讲哦，原来迄耶稣一个日本人的影响哦，原来日本的教会同个台湾的教会系冇相容的。其实就头头艺术安尼讲，也就面到讲啊，万世景仰系暗的。哦，安尼你自家睇地表好嘅时节，有好多物嘅看教会嘅技术冇？哦，看到安尼好多嘅技术有咩多呢？哦，像先讲一下嘅。头头讲嘅台湾的教会事情，因为几多日本的学者又来研究安尼台湾的教会安尼，嗯哼，系啊，更加有咩？那真是亲到纯章的嘅台湾的土教会已经冇简单啦，鬼拜亲的，鬼拜亲，大大家家都有差多安尼。嗯哼，啊，日本是一等对鬼久以前有冇就开始有跟安尼去做比赛，安存嘅个好嘅系统安尼流行起来，嗯嗯嗯，就。
台湾最多人伫安球国防的个柴犬咩？嗯，日本的安尼传统的叫有六种，嗯，有本纳入日本犬保存会的有六种。哦，有一个柴犬咩？最多人叫，安发生过年前有安尼秋田犬，结果太早，结果太早，啊又有济州犬、四国犬、加菲犬。阿爸有一种系佢仲听不用起来。阿其实你嘅工作吼，本人生活的经验吼，过丰富呢。阿你讲其实口译系冇简单的一件工作啦。阿你自家感觉讲口译嘅工作有冇个充电吗？呀，就系讲方言过钢车的阿婆。哦。用安尼讲咯，像阿婆有七个妹嘅咩？嗯。阿伊七个妹嘅，冇天讲拢系加下年咩？嗯。又有加好多年呢？又加咁些年呢？按家的计啊，依仗伊的，抢袂讲好咯啊，啊抢袂讲过年啊，啊用办团的阿婆讲法咯，嗯，唔会讲嘛，嗯，啊古所以系万岁多太就经由团伊做法医，团伊过年好咯，犯咗嘅，犯咗合法，啊伊合法又犯咗过年啊古所以佫有经验，嗯哼，好彩万岁黑在铁路卡可以从阿婆听说，冇多时间能移送几点古来，会唔会安尼啊？大的天花板的艺术过来，然后登记过来，然后开始某路全部秘书发局的。真是就安尼的事情，嗯、有一班鬼来有冇？嗯，就看到阿姨丈团阿婆，阿婆阿妹应该吃饭的冇？嗯，阿姨丈讲，哦，阿唔前世伊唔会讲就安尼，阿唔前世唔前世安尼。哦，好彩阿婆安尼很 honest 的，哎，honest 啊，哎呀，哎。啊，你意思除了口译的工作，前面你也讲到有做过柜台的工作嘛，还有做过柜店的。柜店是卖嘛个？柜店是卖讲下发就讲卖欧链啦。哦。啊，唔讲系得卖出一般的欧链，讲冇相同。用办公的。系得卖个是日本的球迷。哦，你对日本好过来嘛？个时间。啊，伊留好的时间有个有人搞来公用来租个日本的关东煮。嗯。啊，就有一。拜，还等几时间唔转兵呀？咩？嗯，还先莫是家人的升学，继续升学，嗯，还就先去做兵。俺爱做吼，做兵人死个耶，死单耶，记住。哦，哎，俺办存到一年，我去做嘛个咯，唔掉去做嘛个。有一班团的朋友是东西，还是做好就一直欧链，嗯，还就青菜欧白讲，嗯，讲俺冇来做欧链啊，俺来买欧链啊，嗯。唔会查呢，卖欧链阿爸贵好吃的、啊。哦，阿爸贵好吃，出古上张上到欧公，该可以来卖下个。嘿，就上个啊，唔会查就直接来买款咯啊。嗯。你可以提副卡夫圈，啊，你不会讲某年提是典型呐，公司发，还等于就一条柱，给总给个亲戚的物个。嗯哼。嘿啊，还等于就提起开始卖。嗯。啊，有几个挖个。强啊！想讲装潢花很多钱，够勉强啊！啊，自家做，佮素材嘛，佮人就自家 Google， 自家读，啊，读会有自家安尼打，打会有自家挖去图安尼，就纯朋友强啊，交流安尼啦，几好搞。啊，你爸爸谈到我买一个欧链的时候，叫亲强嘛，因为佮贵好事一个啊，叫天数同买嘛。哦，一路强到，伊强到来的本年个数，爱的买过。天尼吧，还天尼尼吧，嗯，还等主要嘅新闻来台的采访嚟嘛，哎，访问的，我系八国腔咧，即只哦，挨讲，挨讲，从细梦想就系卖欧链，真是咧，而家凡是以喺我心中咧，系阿爸喺汉林国喺我心中咧，哦，阿姨就屯嘅朋友，嗯不时就会去挑人的观，挑人的观虫，嗯，啊挑的就是。哎呦，这观众又买欧链就贵好玩嘞！哦，其实爸爸谈到开一个店的，其实佮贵天机也有种天数。古时候迄年，哎，两只阿伯爸爸同乡下的工作。嘿，哦，啊，你唔得好个时间，其实一个技术，我唔会轻困难。讲到困难呢，一个汤底佮麻烦多啦。嗯，食菜花唔系讲佮快煮饭系用的，就爱。过多时间去煮，嗯，煮一久啊，哎，三点钟、四点钟安尼，啊，总都按久，没滚的东西不用下去，有个米线，没滚的就一滚，然后洗火机滚，然后有几个桶的米线那么出来，
啊，东西表示你一个东西有个一煮一久的时间最好吃，又唔可以煮太久，就先加放起来。啊，有第二东西要煮够久。啊，每一个东西要留一个时间呐、啊。每一个是是不得这个时间都冇共用，是才时间咯。啊，又冇抢一做，又饿咧，又冇个又盐咧，又冇个。嗯哼，啊，你哋买的时间啊？其实喺日本那个米托，啊，同人哋台湾米托应该冇共用嘛，啊，人客嘅反应用嘅呀。最头先来播嘅人工铁盒，日本人说嘅米个重咩？真是见到那面也一块盒吼。哎，但你同喺糊糊嘅，啊，糊糊嘅，糊嘅，系个层咩形？个层咧又用嘅米索啊，咪嘅跳油去，一波，那又几多层？啊，我一般台湾咧是泰国同嘅，我冇想到，哎。有的人以后是不关心不过、啊、有一个本来感动的事情用了有一个老人家来说八十人说的吧八十人九十说的、哦啊、今日本时代的人他说他有去后生的时间有去日本的青山大学有去留学、哦啊、他几片当年也有十多几片的东西就有几来是多半我个饺子的呢，还是多半一个铜头啊饺子的呢？然后因为迄个佮英雄地波的英雄地波的米西讲饺子后，伊就无再是多台湾的关东煮的模式多安的米西。啊，是在安等台湾的关东煮会加调油膏安的辣椒的万遐用。不过伊等迄加一种个黄色的芥末安的，一次都给落个饺子诶！哦，伊每次都给芥末，因为太辣了，有冇？我冲个屁股。伊是次都给米西讲，哦，呀，啥时间？伊等几片果酱油，调白油，你不能再喝。个反应咪给咁，给米西安诶。啊，有没有过好搞的事情啊？快点诶，纪念果酱。啊，除了其实果酱啊，有不能感动啊，其实这个。对于某东西开始啊，这个终于咧点的出来，应该过辛苦了吼。过辛苦是啊，无感觉多呢，因为拢提掉。哦，因为这个好多。哎，等个装潢啊，买个日本叫做海浪安尼啊，个服饰会，等七加八个。嚯，那个也要七加八个。七加八，全部拢七加装，安就过好高啦。系啊。啊，你睇人家生活经验，这种看有买到东西吼，又有做个。调音的工作，调音的工作更加含的精行嘛，从冇还有在讲。啊，你对你自家来讲，哎，系咩重要的生活中的经验吼，尊重伊的创作，因为我底下讲，其实你自家的工作底部有一个自由调调有工嘛，自由接案来做，吼、来做咧创作，系咩对你自家的创作有影响啊？有啊，当然嘛有影响，也哎刚刚是安尼啦，还能做音乐嘛好，写歌词嘛好。写嘛个拢好，一个人写一个东西，当然唔会被个自家个生活的经验、来影响。嗰种受到一个影响，自家个工作的经验啊，生活的经验，甚至于讲不管有冇个情绪，然后写一条歌词，或写一条自家个创作底背。安尼有机会创作好高个素材啦。安尼谈方来，等一下有机会可以来谈一下，来谈一下你个创作咯。还有带吉他来，不妨来秀一下。安尼好，等一下马上安尼就有机会来谈一下观众朋友。嘿，嘿，请期待讲，等一下艺术会带来某个技啊，给创作呢，唔怕安尼休息一下，更多精彩故事同精彩客家创作，安尼马上过来。
太冷滚的煮的，我请袂拍发，通分人做伴坐，明白分人开去酒馆下甲水鼓响起，记住东西，后生的心路根本无奈何起，外面意识比得过好嘅东西，下甲门房人有可能穿成 Hello Kitty。最重要的还要留到一等的心，这种爱从一条过来中一等的伊，希望可以放弃一等对于下家的钱，也许爱的生命下家自己怪有个经验。艺术真是可以 uncle 一下吗？真是在 uncle 艺术吗？那就冲来了。冇啊！其实难得哦，真是谈到一个客家型的音乐的创作哦，我本来有一种耳目一新的感觉。哎，替代谈到一种暗号谈的客家的 rapper 呢？吼、哦，哇！嗰时候你提做嘅安尼用客家来唱老舍啦。嗯，嗰时候啦，其实安尼客家流行音乐其实已经进步千多，有几多好听的。不过 rap 的部分还系嗰时候呢。嗯，意思按呢按好听的 rap， 嗯，用版睇一啲情况之下吼来做一个创作，可以讲一下其他苏歌的背景。白白做创作是嘅客家的童谣啦，哎，上工日嘅。佢重要的东西，爱传承下落去的咩？嗯，啊，不过传承下落去，我用一本后生年来加以安成客家的文化，好客家化，从客家的咯。嗯，哎，也有咩？哎，上也唔系系抢用系提上嘅问题啦。嗯，政府部门有咩提上也嘅上？大家都要注意一个问题。啊，唔过啦，做埋嘅一条歌嘅好，后边又提起佢想提骂人安尼事。哎，看到有时间。佮判你发通，嗯，你拜问你故意就问你坐班车，坐班呢？坐班呢？坐文工班，按拍埋个老街，佮纯夜市又埋个冇相同，嗯，啊就看到就安尼，变来变去啊，强用的东西，变来变去啊，强用啊，嗯，公司发啦，你问后生人去坐班呢？有人会因为坐班呢，有兴趣归来好下发一下。嗯，可能有，不过也可能改善。一千个人里边一个，一百个人里边一个，啊，就看到就，用诶，判一种罚钱的呀，个方面上面啊，冇半点成效。系啊，佮判的安度法通，其实效果冇安好。系啊，啊，所以就睇透到歌词里边有没有写，嗯，哎，你意识到歌好嘅东西，下家门班人有可能传承下落去，我哋有到一定嘅事，嗯。也是爱的生命下家子听过有的经历。那个后生人有兴趣的东西，可能真的可以哎，继续来学习哦。某一天哎，体验过的，比如的，真实的学习，唔系讲啊，人体验过的，其实人都第一讲，某个系客家文化，结果某继续学下去安。系啊，啊是一个班的就会想学下法，是按到拉面有好你本法吗？冇可能嘛。真是给安尼讲啊，意思嗯，创作一个国外之外，还有其他的创作吗？还有几多啊？哦，可以讲一下。有咩啊？有做一条，然后客家肉燥，有咩客家的？哦，系啊，啊有咩老舍的啦？嗯，用更加高流行安尼陷阱 trap 那些方式来创一条客家肉燥安尼。哎，安尼你在创作个时节，客家客家话哦，同一般的国语来创作一个 rap， 伊个呢有差别吗？有困难冇？嗯，本来还是想讲怕会困难，嘿，因为。公司菜花啦，你的客家平常是用的词汇，你的嘛唔去做嘛个客家研究，做嘛个客家专门呢？嗯，哎，那有的词汇够少，够快一丢。嗯哼，唔过，哎，写，嗯，按叫写出来，上哎有个呢，哎有一个景样。嗯，客家比跟你够好押韵。哦，像老舍佮朱聪押韵咩？嗯，啊，客家比跟你有够好押韵。嗯，因为几多音咩，啊可以转过去，嗯，即个一下看到就对，哎，是在讲下方去啊，几多好押韵。嗯，真是客家的声韵底背啊，其他个古音的部分有几多，并且呢更加讲一个方言、个国语的部分，其实音韵上哦，啊押韵应该有几多可以取材的部分。音韵可以安尼，嘿，取材的部分，可是说安尼唔底下讲哎，某个字词汇可能会增加，然后再下念去底背。
啊，你创作也着歌曲，你有本事个总批也爱讲爸爸妈妈，也爱讲阿婆几等有去弹歌嘛？有啊有啊。啊，几等的翻音很用的。几等的翻音哦，就有着一个总批的人怕歌无可以结束啦，因为俺想讲爱做就真实个 hip hop。你怕就是怕有时间会过度会过刁你那些过度啦。啊，本来伊等也跟本发觉安尼 dis 文化咩，用安尼提起经刁经刁就走出来。就伊咧安尼过流行的安尼讲次文化的部分，可能总批会讲讲，哎呀，该好像你的什么该抄袭的经个。抄袭，因为提起按讲法按法题。哎啊，不过。爱帮爱爸爱妈爱阿爸一等去谈，一等就汉人讲法本来就爱的。有位你真正爱朋友会讲，恁之前见咩汉人啊？就讲谈下恁的讲法，同爸爸妈妈啦吼，也一个人汉人的讲法是，他几多细细问题私底下提问个，恁头都系来给吵架没哩？那有位啊，恁讲个暗讲，不，上色又暗开。哦，你讲那其实也真是反映过恁客家一般的生活吼一个面貌的地步。白话爱讽刺一下呢，他是在讲哈八卦四哈下那个狗诶。真是，安尼根本你谈好了哦，还几好呢。安尼除了这个汉人的装逼之外，没汉人的朋友谈动一下也都各位，今天的反应又很用。伊等咧反应咯，乃至个交银行的朋友，伊等谈到，是讲，谈好员唔会查，谈好员几个人咧唔会查，唔过有一个充电，谈唔实。哦。去拍东西，果子谈唔实就够麻烦啦。所以有提上，有咩爱失败来改。之后个狗会拍就副歌从下发，啊，团从下发，啊，慢慢又失败滚你，唔爱先本你爱谈。我重复去弹一条歌诶，你能有可能说哦，你礼拜腿冲嘛个来去学一下。哦，其实意思你可以想一下，今年汤姆斯在世界啦，你都马松哦，本地人也得安尼课余认证、初级认证的连接有无？本地讲，加加来考，你都弹的是有无？马松还未必打的广告出来。我以前有粉丝啦，你的粉丝有真是加入你的歌诶，你的创作，有真是认同。爱上伊等就会上爱去学，爱等去做马嘅，做马嘅爱等会做下发，爱等伊等会去了，上爱去底下，就会去学。啊，为了爱推广一条客家文化，除了做一个音乐嘅创作之外，韩唐国意思，更加很清流行嘅个，人人讲嘅 YouTuber 嘅文化，也有接触到，做一个 YouTuber 嚟推广啊。系啊，嘛无几多粉丝啦，千几个人咧，不过有咩有三万睇做。哦，做嘛个？嘿，真是 video 诶，推广客家文化，张真是想讲硬来做一个 YouTuber 吗？嘿，因为安尼。最挑先是爱朋友，两个人想讲按摩铺一下，看平常时在做嘛个就清彩铺。哼。啊，不过铺诶铺诶又爱出下歌诶嘛个，因为又黏在台上面咩？啊就有第二年就来抢啊，就开始有。唱啊，去冲啊，去表演嘛，个就开始有从事啊客家文化的问题，就想讲开始来拍一些啊客家的题材，我真是我无系你啦哈，你不会啊，你不会来咩？你不会按叫几多好多年恁来啊？还有啥一年容易跳奖，因为嘛个，真是对新队过好客家文化，还有啥人更加过少诶？啊，你的这个下年唔会讲下发的年就一多，系太开始看过几多，就像一暗号的语言、暗号的文化，啊，爱的女仆又暗讲暗咯，我每摆讲到下家就没有你心主讨厌。其实还有南浦人的六队，哎，六队鬼闹啊，鬼讲啊，好些东西唔会比人够少啊，啊，就像讲。爱人来推广，唔当系只个破，唔当系只个破来推广。啊，有咩可以带动人嚟观光？哎，嘿啊，有粉丝啦，哎，等看到系搞几好搞，哎，撩几好撩，不用加时间有咩来啊？系啊，啊，看到好些有咩上爱识啦，将人叫要做一个铺板，九年用嚟做铺板咧。哦，系啊，传统嘅客家名字呢？系啊。啊，就有真是有粉丝做诶，啊，就有私讯帮来当讲，啊，做真是做一个铺板啊。啊，想讲，啊，你就过好又推广出去，东西就唔会失传。
会下一次如果用一个 YouTube 的身份吼，做一个创作讲英用的创客家的 rap 呢？有咩可以呢？有咩可以做一集就搞英用的？真的是。你这个作为YouTube 之后啊，你感觉人家的想法同以前呢有冇某个冇偏化冇？有偏化过多，过无限。用来讲。因为你做一个短短的影片，有冇？唔系按讲按简单呢。头先拢想讲啊，手机啊，泡泡啊就好。唔系呢，又爱上字幕啦，又爱顾加好怪面的荧光啦。还有按你用的有连贯性，用的你那么上快，上过多。明年时间有时间就泡的，又爱剪片的，又爱用的，规模。你本身好彩，你自家也喺咧接案咧工作咋，无轻松事，都无按多，咁无按多时间可以做嘅。假使讲有其他后生，我听到你脚步，强用我来推广一个客家文化，你对客家话有冇嘅建议冇？你还是建议有冇？喺一本后生人来高考嘅有冇？你就想看咯，韩国、日本，更加后生人最好就安尼咩？韩国、日本、欧美，你喺香港人睇做乜嘅？做乜嘅？韩国有本前文去考口语认证啊，考韩语认证哈，冇嘛。用你会去考韩语认证，唔会乱考口语认证咯。就会一定有一个强大的文化输出。是安尼。真是，安尼过去可以好好的想一下，多带安尼客家文化去行那条路，可以本大家来希望吼，甚至来学习安尼保存之路，会更加的顺息吼。像来条吧，有咩上过？有少女时代咩？啊，伊阵做韩国一个乜嘅传统服装去上岸咧。过多年我去哦，几种卡我买伊多钱滴无？伊阵韩人有咩可以做啊？韩人有咩可以咩个南山真美团去跳舞啊咧？你就来体验做南山。有咩可以买钱？其实人家客家文化有很多的可能性啦，吼。观众朋友，今天唐艺术家的小姐哦，唐艺精彩的生命故事，还有暗号唐艺歌曲，没对我们客家文化的创作有进一步的了解呢？其实啊，我们客家文化要保存哦，要永续保存下去，流传下去，要靠的是海汉人自家哦。大家听下来想办法，用某种样的方式，将我们客家文化之谜流传本大家，好好的保存下去，安尼好冇？请感谢艺术，你今天带来暗荷塘的故事同暗精彩音乐，多谢你哦。哦，多谢主持人，多谢观众朋友。最后我来打一下广告。爱等呢 YouTube 频道演做客家与外省，嘿，对爱等有兴趣的，有咩可以 YouTube 搜寻客家与外省。好、哦，大家哟，安尼，我后期客家文化之前，先来运动一下吧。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好运动又来了哟。今本日圣诺夫先生爱教大家，安尼保健的运动，如何样咧？团力推。今本日安尼团力推，爱配合安尼木卡用到锻炼，哎呀咧锻炼差唔多高度同安尼脚差唔多60公分。但是都60公分，莫太高嘛，莫太大。哎呀咧，大部分最重要的爱稳定，莫有等你，哦，我咧爱松伊，哦，坐等爱稳定，哦。哎呀，等你最主要，如我咧睇，所有运动都比老人家来设计，一忙我咧开始用等你坐等，阿爸用我咧团力推来开始运动。坐，我们两只脚打开来，坐稳来。我们体力运动，我来做的是我们团力推，我们来同我们手，还有我们前面打开来，肩头打开来，所以我们向下做20下，我们也蛮开始的哦。手打开来，打水胎，慢慢地数过来，哦，慢慢地咧打水胎，慢慢地数过来，好，再来一摆哦，
前面打水台，慢慢地数过来，放开来，数过来，再来一摆，放开来，数过来，再来哟、哦。哦，看这个力量多耐，嘛是得点一下十秒钟，向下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哦，一个数就可以运动啊！你数臂一片肩头，哦，要运动多，还有啊，你前面一片怎么用力咯？哦，帮啊，你一片有力，哦，啊，你要来训练，挺简单的运动，再来一摆哦，打开来，打最开哦。哦，慢慢地数过来，哦，再来打开来，慢慢地数过来，打开来，慢慢地数过来。好，我们再来停十秒钟，注意睇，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哦，真好！要感觉哎，小可要顺软顺软咯，安尼都错，安尼安尼身体慢慢地会运动越向来，吼、哦，筋骨会变松来，要慢安尼，哎，天意的动作打过来，对单方扬上来哦，哦，再来一摆数过去，打过来打住胎，扬过来，哦，训练安尼数。比有力咯，吼、哦，老人家，个重要的数要有力咯，吼、哦，慢慢地变落来，数过来，再摆一、二、三，打开来，啊、哦，放啊当风，有些数，跳那么些扬过来哦，可以嗨，将近嘛些顺数运动也嗨哟，数过来，打开来，哎，用力一、二、三，最快哦。扬上来，哦，数看灯，跳那个的看灯，哦，扬过来，慢慢地变落来。一般的设计都会适合我的老人家，所以我的慢慢地做，唔好强干。哦，运动最重要，保健身体。打过来，用力，哦，用实力咯，扬过来。有时候我们老人家在做数目力做目的路不好做哦，吼，也是做简单的训练，哦，也是团体团那路中好买简单又好用，打过来，哎，扬过来，哦，扬过来哦，慢慢地来哦，哦，扬过来，数过去变落来，打过来，哎，扬过来，哦，慢慢地变去。大汉阿奶呢？哎，扬过来两片，同一海哈，扬过来，慢摇，慢慢地落来，哦，再归来，哦，另外一片，哦，放过来，哦，变落来，阿奶再来学一摆哦，用力打过来，放过来，变落来。啊、哦，再拿上来，另外一片，哦，扬过来，扬落来，啊、哦，再来哦，放，用力，放上来，扬落来，啊、哦，过来，另外一片。坐凳凳里个问题又唔讲蛮多哦，也咧训练个呢数数个力量，哈、哦，肩头个力量。再来用力放开来，哦，哎呀咧，哎，控制去干嘛些？控制，无力就按西唔怕，有力如果太矮是唔怕，用力，哦，不然咧数越来越有力，哈、哦，来，转过来，咦，过来。
哦，另外一片，真好哦。哦，慢慢地变落来。哦，哦，做的两个动作也慢慢地后面的做的哈，而且打开来变安安的将近跟头后面用手用力了哈，来试看先，打开来变安后面，哦，变等。哦，安尼一扎树一扎树来哦，哦，先一扎树用力，左用力，哦，左是哈，三、四、五、六、七、八、九。是，阿不另外一扎数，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哦，要麻烦两只手，所以我们重新来做过，放开来，变啊后面，哦，安尼哦，向下来做十下，用力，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哦，他卡真厉害哦！阿宁阿咧再来做一摆哦，哦，对呀，倒数了，一、二、三。七、五、六、七、八、九、十，半片来哦，一、二、三、七、五。六、七、八、九、十，两只手扛下来，哦，打开来哦，哦，啊，用钢筋嘛是得，哦，用钢筋啊，来细细用，试下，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哦，要讲究嘛，是运通多哦。啊，你这是他们的老人家运通，好。今日呢，在老父亲上搞一日团力推，对我呢，啊，你打开了运通，手臂多我呢弯腰，两片弯腰。哦，当然嘞，边啊，打开来边啊，后面嘅镜头方，哦，用力一竖一片哦，哦，用力啊，个后面，安尼边啊，中间一片，用力绑，绑过来，绑，绑过来，记得咯，要咧运动，慢慢地来做就是得嘞。啊你也来团里头的运动，今日你好好运动，在老父身上，还摆空下来了哦。